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鸡腿。OK， 那反正现在封测已经开始了嘛，对不对？虽然状况连连，但是该给大家资讯还是要给啊。那我今天要拍的影片就是，怎么讲？这只有我觉得只有封测有用，对，只有封测时期有用。不过因为封测延长到20号的早上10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影片还是需要被大家知道。就是我们都知道，因为目前已经有人说，就像我现在实测好了，我们的补给包开到30等之后就不会再提供任何东西了，最多就开到30等。那我们之后要怎么办？练功难道不用补品吗？如果你想要继续上升上去怎么办？啊 ，OK， 那我就来告诉大家说，我们现在因为一定不会有人去练厨师啊，我们就告诉你们哪里可以买到高级的补品跟高级的料理，也没有到高级的法包啊，买法包跟买药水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出发，好不好 ？OK， go go。那首先这边一定要投毒，我们要去的地方一定要投毒，好不好？就边走边说吧。啊，不过因为那边的道具价格很贵，我相信有些人发现到了。因为发现到，永恒初心它的商店价格、道具价格有些变动。就拿那个止痛药来说，它的价格就变两倍。然后拿那个止痛药上面那瓶75水，它就变150块。对，所以反正一般来说，我们有在玩游戏的话，一定是跟玩家买啊，不会靠NPC。 好，那这个影片献给想冲等或是想练等，不论是30等、4等、50等，或是你在前期就缺水的玩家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来到奇力村，那跟着我走，我们要先去那个角地大风穴啊。那角地大风穴大家已经不陌生了。那今天听说状况还是连连，对吧，各位？就是有些人还登不上去啊，角色怎样怎样，资料怎么样，就是封测的第二天还是一样状况连连，不知道明天的情况会是如何。那我个人是没有把角色。我是没有把电脑关掉，我也没有把游戏关掉，所以我的角色安然无恙。但是有些人挂在网那个游戏上面，好像还是被踢出去。可是我老实说，很后悔，很后悔没有把游戏关掉。为什么？我直接少一个小时的卡时，直接少一个小时，超闷，真的超闷。那既然过风穴，记得队伍要组好一定的数量人数，不然一个人过真的太困难了。希望怪物不要再来了，谢谢你们，怪物。那我自己其实觉得官方这样的
像这么说，他的40等跟50等的奖励是卡10嘛，那他既然希望有人可以达到50等，那为什么礼物，为什么补给品只补充到支援到30等，然后装备也是只支援到3等装备，有点不太能理解啦，其实有点不太能理解，不过没关系，玩家总是可以想出各式各样的办法。那我们就看着吧，会不会有人真的在封测内练到50等？我想一定有人可以做到，我想一定有人可以做到。目前我的等级是32等，目前我的等级是32等，那距离20号的10点还有蛮久的，两天吧。但是这样玩好累，不知道能不能成功。那速度，反正这个东西赶快拍，希望10分钟以内可以搞定，希望怪少一点，然后不要防御就能比较快达成了。OK， 那我们到达索奇亚之后，跟着我走，距离已经不远了哦。那我会建议大家，因为路途一次遥远，一次买多一点，好，请准备好一定的钱。那我就跟你们说，水跟料理都很贵，都很贵。那目前封测有洗魔币的跟洗宠物的方式啊，我相信很多人应该都知道了，很多人都知道了。不过我等一下可能还在拍，晚点可能会再拍一部，就是教学影片。毕竟你要在这个封测时间来买这边的水料，一定要用到这个方式，不然你真的没办法赚到这个钱。OK， 快到喽，不要遇怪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走到这边之后，这是狮子之洞，就是格斗家就职的地方，考试的就这样。那我们进入狮子之洞，入场费是44块。OK， 那我们这次的目的不是打王哦，绝对不是打王哦，而是带你们来买补给。我们跟那只狗说话，他说可以通往医务室。那我们进来之后，哇，一堆魔石，先捡再说。不知道谁丢的，先捡再说。哇，好啦，不行啦，好像不能捡啦。我发现我要买水料，不是来捡魔石的。好，那我们跟这个厨师对话，那我们就可以跟他购买法包、法国面包跟面包，那我建议一律买法国面包，因为毕竟博物馆杯最珍贵的是什么？格子树，对，格子树。那我们先买个四组吧，1、2、3、4。哎，我五组。那过来这边就可以买药水了。那就看你自己觉得说需要喝到什么样程度的水，我个人建议买300、400就可以了，OK， 那其实就是这样，但是这个方式耗的本钱真的很高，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谢谢你们大家收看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